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特别的糖醋排骨的做法。准备450克的排骨，切这样大的小块就可以了。放清水里烧开，去血水。倒出来，清水洗干净，沥干备用。锅里放一点水，倒入8克的冰糖，小火炒成糖色。放3碗清水，倒入排骨。加6颗话梅，1块橙，半勺盐，2勺的番茄酱，搅拌一下，盖上盖子煮40分钟。哇，好香哦！再倒入1勺的白醋提味。搅拌一下，香喷喷的糖醋排骨就做好了。加上话梅和橙子的排骨，酸酸甜甜的味道更浓郁，开胃又下饭。你们也快试试吧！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就关注我吧。谢谢大家支持。